12生肖各有一缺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12生肖又叫12缺，说的是这12种动物各自缺了一样很重要的东西。我们一起来看一看你的生肖究竟是缺了什么呢？首先是老鼠，它是忌吃不忌打，6爪就旺，所以鼠无脑。然后是牛，牛无齿，其实并不是说牛没有牙齿，牛的上颚包住了它的牙齿，草料是不容易嚼烂的，所以牛是反刍动物，必须反复咀嚼才行。我们再来看第3个，它是老虎，虎无颈，老虎的脖子那是又短又粗，很多人说老虎很高傲，不屑于回头，那是因为它没办法回头，只能转身过去看。老虎的后面这是兔子，兔无唇，兔子是3瓣嘴，没有唇，其实是露出大门牙，方便去啃食东西。接下来这是龙，你会发现找不到它的耳朵，这个是龙角，不是龙耳，所以龙无耳。你看龙字是不是一个耳朵一个龙，意思就是听不见。虽然龙在典籍里面经常出现，但是迄今为止没有办法证明它是否真实存在过。接下来是蛇，蛇无足，所以才有了一个成语叫画蛇添足。那马缺了什么呢？我们来看，一般牛、羊、猪它们的蹄子都是分瓣的，但是马蹄子是整个的，所以马无趾。第8个是羊，羊无神，这个指的是羊的眼睛没有神韵，它的眼珠子是不聚焦不转动的，所以显得非常的呆滞。然后就是猴子了，猴无腮，猴子无论长多胖，它的腮帮子也是没有肉的，所以我们有一个成语就叫尖嘴猴腮。我们再来看鸡，鸡无肾，鸡是没有肾的，有句老话叫小鸡不尿尿，各有各的道。第11个生肖是狗，狗无味，狗的嗅觉是非常灵敏的，但是它的味觉却非常的差，只有甜、苦、咸3种味觉，所以才有了一句话叫狗改不了吃屎。最后一个就是猪了，猪无寿，人们养猪就是为了吃它，一般情况下几个月就给它养肥了，所以猪的寿命是非常短的。12生肖各有一缺，这是想告诉我们，所有的事物都没有100%的完美。同样，人无完人，所以我们没有必要去处处追求完美，事事讲究圆满。